以前是不知道喉咙痛到吞刀片一样的是什么感觉，最近体验了一把。感冒了，喉咙痛，还有嗓子特别不舒服，准备了一块这个猪展肉，还有一个鲍鱼，这个是橄榄，新鲜的橄榄拿来煲汤。以前是喝不习惯的，慢慢的就喝习惯了。这个生吃或者是煲汤都是很不错的。刚开始的时候吃着吃着，你感觉有点涩涩的，慢慢的它就会越吃越甘甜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它对半切开，这样子更好出味。今天还加了一个鲍鱼，用刷子给它刷洗干净，这个壳也要刷干净，一起来煲汤。把里面的肉取出来，内脏就不要了，再把它清洗干净，可以打个花刀。瘦肉也飞过水了，今天是我一个人喝的，所以准备的就没有很多。把这些材料全部放进去，再加一片生姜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它放入炖盅里面炖，也可以用砂锅来煲。平时上班没时间煲的话，用炖盅就最方便啦。盖上盖子，炖盅里面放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把它调大概1个半小时左右。它还有保温功能的，下班回来就可以喝啦。最近呢，天气比较干燥，也比较冷，特别容易感冒发烧，这个时候就要注意保暖啦。时间一到啦，煲好啦，里面加点盐调味就可以啦。喝完这一碗，嗓子舒服很多了，咳嗽也没有那么严重。汤也做好了，视频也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点赞或者是关注哦。